章鱼姐姐，我没事。张家的事，轮不到你一个小孩子管。你马上离开，以后都不要再来了。可是，阿诺，回去吧。章鱼姐姐，奶奶，我、啊、两天没挨打，你就长志气了。 竟然敢唆使一个孩子来膈应我们，看我不打死你这个没良心的！爸爸，字写完了，知道错了吗？嗯嗯，我不应该贸然跑去张家，我以为那样能给章鱼姐姐出气，结果却适得其反。知道错了就好，心中无数可是商家大忌，下次可不能再犯。 可是，爸爸，我明明只是想把事情的真相说出来，事情反而变坏了。知道你是好意想帮他，但是你的方法用错了。大人们之间的事错综复杂，你还小，很多东西不明白，所以不要掺和进去，知道吗？爸爸，你可以把章鱼姐姐救出来吗？不要让她在张家被人欺负了。她是张家的人，她家里的事，外人不好插手，除了他自己。 没人救得了他，时候不早了，早点睡吧。好，走啊，大姐。三弟，你怎么回来了？业务已经谈完了。张可风虽然是我弟弟，也是家里的宠儿，但是他不务正业，没上过班，整天和他那些狐朋狗友鬼混,混，家里人的钱都被他用各种理由要个遍，没钱之后。 还学会了赊账，不知道有多少人来过公司和家里要账。大姐，你还当我是那个不务正业的富二代吗？人家老早就重新做人了，跟着爸爸学业务，这一次终于成功和对方签约了。大姐，我好久没见你了，一起出去唱 K 玩玩吧。不行，我还要去打理玩具店。可风真的改好了吗？走了，大姐。我听说你爹让他的手下抓了我儿子。 还给他明码标价一百万，不仅如此，还思量着成功后就自动在 A 市消失。我知道了，放过我吧，顾总，我会告诉老头子，不会再动顾家的，求求你饶了我。绑了我顾东阳的儿子，就想全身而退，他们想的倒是美。把他的一只手卸下来，给方正义送去，他的命先留着。啊、怎么回事？ 啊、哦！杀人了！大家久等了，我把大姐带过来了。哟，可风行啊，带了个大美人儿过来。大姐，我先去上个厕所，一会儿就回来。来来来，美女快入座。大姐，大哥，祝你们玩的开心啊。大姐，我也是逼不得已才把你卖给光头的。可风，等一等。嘿嘿，美女别管他。 张可风这人就是屎尿多。美人儿，怎么不喝酒啊？可风，我可是你姐姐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对我？谢谢，我不喝酒，我想去找一下我弟弟。不喝？敬酒不吃吃罚酒，信不信老子在这儿就办了你？嗯、我的人生已经够不堪了。